I know I have my moments, and at times I'm hard to be around. I get impatient. 现在是7月6号，刚下午才跟湘慧去看完了婚纱，那马上又赶过来这边看这个求婚的地点。那这个场地呢是非常的满意，希望到时候呢能够给你有一个非常美好的回忆。这个求婚啊，就是准备了非常的久，那希望你可以感觉到我对你的用心，对，所以你一定要把你接下来的人生就交给我，你一定要嫁给我，老婆，我爱你。Please keep loving me, loving me, loving me, yeah. Your lips are my smile, like bees round a honeycomb. 今麦你已经变作阮第一个红求婚的人，上哥真正对你有够好诶，你一定爱嫁给伊，爱幸福哦。尚可很开心，你可以遇到像翔哥一样这么好的人，他对你的好我们都看在眼里，他也是一个很值得托付终身的人，那你们一定要幸福哦。我希望讲哦，我的子孙爱讲这个做囝足好，安尼我希望我就感觉讲足满意啊，安尼就好啊，啊我拢囥心肝底就好，剩下就拢免讲啊。安尼好啦哈，嗨老婆，回想起从一开始的期内认识交往，一直到现在，也已经过了4年多了。在这段时间里面，我们去过了非常多的地方，不管是国内啊还是国外啊，都有着许多我们共同创造的美好回忆。而在这段时间里面，我发现到你有非常多的优点。包括你很单纯，你很善良，你很会做家事，她长得又很漂亮，真的是可内可外。所以呢，我就告诉我自己，一定要好好把握你，一定要把你娶回来。所以，你接下来的日子，你的人生就不用担心了，就交给我来照顾吧。所以，一定不能拒绝我哦，一定要嫁给我。我都不知道年龄会发生什么在我的脑海中啊，就是我曾经演练过各种不同的方式来跟你求婚，有热闹的啊，有浮夸的，
可是总觉得好像都没有办法可以真实的表达出我心中对你的爱。我记得你曾经说过啊，你要的就是一个简单单纯的幸福，所以我今天就选择这样子温馨然后浪漫的场合来把你给定下来。我想要跟你说，遇见你啊是我这辈子最大的幸运，然后爱上你是我这辈子最聪明的决定，那照顾你呢是我这辈子最幸福的甜蜜，所以你接下来的人生就交给我吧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好，我愿意。那时候就说要那个打卡会有折扣嘛，我们就想说来这里呀、啊，就有看到那个墙壁，发现说，哎、欸，奇怪，怎么我跟我的男友的照片怎么都会在那边？想说我们是照片被偷了这样子。感谢他带给我的一切啊，因为他其实一直都对我还不错啊。祥文，谢谢你，我爱你。